春天了，为什么我们要出来啊？躺在家里就感觉那远方在呼唤我，你们看。那远山呼唤我，曾千百次路过，半山腰摘几朵，便飘香歌颂着那份简单。离开后就再也没见过单纯飘的火车，一路上一路的美景也不能阻碍我们探索的脚步。今天来的这个水库，大家看一下，据说啊，这里面有超级大的什么锅盖扁，到底有多大？他说你掉了就知道了。那我们今天来探索一下2026年第一场锅盖扁，从这里开始。我们来到水库边，这也是一个战场。你看钩子不知道在这躺了多久了，都生锈了。这是一个老钓位啊，又是牛奶，又是窝料，还有水。这是没钓到鱼吗？盆还放在这里，会不会空军生气户都不要了？我们给收拾一下，一定记得下次钓鱼把你的垃圾带走。我们要保证水库边上钓位干干净净，待会儿给它提走。给大家分享一个钓扁鱼的钓法啊，用鲫鱼散炮，因为扁鱼也是一个进攻性、杂食性的鱼种，我们开散炮就是拉饵带散炮，散炮里面加一点。我们看像这些饵料也就加个10来滴就行了，不用太多。这里面有一些藻类的呀，一些诱食剂啊，都是扁鱼比较喜欢的。适当的钓法加上合适的饵料诱惑，扁鱼一定会来啊！开得跟棉花一样蓬松。OK。师傅，原来是您啊，师傅！好巧啊，是吧？我给你定了大鱼通缉令，结果你不去通缉大鱼，天天通缉师傅。今天钓锅盖扁。锅盖扁？对。能有多少斤锅盖扁？他们说大的很大，10几斤，小的也1斤多。骨香4份，辛香2份。然后加一点添加剂，又有鱼就行了。配的是不是能行吗？肯定好使。今天钓不到，我跟你讲，我给你100瓶输油源。真的啊？钓不到给我100瓶输油源。真的。不钓了，都收没事。哎，过分了啊！什么人呀、你这让你说的，我的水都加多了，你安静啊，你别讲话了啊，不然这盆饵料越开越多了。我跟你讲，赶紧走，赶紧走，赶紧走。这个水库我们先试了一下水深，这是3体的水库啊，断崖式的。这个7米啊，垂直下去就有5米多深，估计钓不了底，等会试试看啊。我们今天还是用 L02的2号，水深嘛，用10千大一点的浮漂。水这么深，我们钓扁鱼啊，今天调这个漂和往常不一样了，我们不会调2目3目了，要调个7目6目，甚至说8目都可以，调高一点，打打行程，打打底阶。因为扁鱼它是一个全水层了，上面也有，下面也有，而且杂食性非常高。子线用阿卢的鲮鱼子线0.4的经济离角5号，先用0.4试试情况啊，看看锅盖扁给不给面子。因为我们杆子用的7米啊综合杆比较软，所以说用0.4的线钓个3、5斤的鱼没问题，慢慢溜。如果鱼情真的非常好，那我们就可以换大嘛，是不是？拉2饵，带散炮，捏小炮，走你抛出今天希望的第一竿哦。中鱼，我们就抛了2、3竿就中鱼。哎呦，劲还挺足啊！这深水的鱼拿着就过瘾呀。扁鱼，扁鱼，哇塞，今天有希望啊！10条扁鱼，嘿，看第一尾扁鱼，有个1斤多，漂亮啊！美好的开始，有小就有大，来吧！哎呀，你说钓扁鱼，这绝对是拿手菜。拉饵，带炮。钓这么水深的时候，带着炮抛竿，一定不能抛满竿啊！什么叫满竿呢？就是你打了一个直线，在最前面7米2的杆子，你打到14米的那个位置，我们一定是端着杆子钓，让它垂直下去，饵漂落点在一个点，这样的话，你的窝子你就能够得着，鱼才能聚得多。如果鱼真的很多的话，有的时候都是浮漂，立起来就歘就拖走了，就聚到一个点。你要打满竿的话，就效果不会好。咦，刚才有一个跳，浮漂跳了一下，咦，接住了，接住了，漂亮，漂亮。咦，回来！哇塞，又是一尾扁鱼，过瘾。个头还是不够大，看1斤多，20年没干的水库啊，里面据说有10来斤的扁鱼，看我们今天能碰到吗？中鱼，哎呦，不行，得换线组，0.4的子线扛不住来聚物了，我要把线组换掉。这真有大的啊！我们这样端着钓，控制一个频率和节奏，它不吃不接，你就起竿不等，然后永远打这个节奏，不停的有东西落下来，这样扁鱼才会过来攻击。因为它和钓鲫鱼不一样，鲫鱼呢，我们就要在下面稍微等一下。扁鱼、翘嘴之类的这种鱼都是进攻性的鱼种，就要打快，一直有闪落，它就会过来，一来就是一群。来，顶，来中，又中。哇，这么快就上扁鱼了？哦，我那都还没开始调好呢。你快点呀！就拉饵带散炮。你看拉好饵，上个散炮，
捏一下，上钩下钩都行啊。你看，我来这会儿，师傅。你别打扰我钓鱼，你一边去。小太阳鱼，双尾。哎呀，这个扁鱼这个条稍微大一点。咦，大哥带小弟嘛，他还带保镖出来的，这是。这个小太阳鱼，你看，走吧，你不要，这个就走不了了，这个大，这个要奔2斤去了。刚刚我们说了一句，散炮上钩还是下钩？如果你钓底的话，正常的上下钩；你要打浮的话，散炮上钩啊，在经济角度上会有一点点区别。但是休闲野钓，像我们这钓的水库，其实上钩下钩影响都不大。哇塞，大哥带小弟，双尾扁鱼，走你太小了，不到1斤，走你。饵和漂在一个点，一条线，这条往下走，你看晃动了一下，上顶中鱼。哇塞，又来一个，这今年的首场扁鱼钓过瘾了啊！这太大了，鲫鱼来了，平时钓到就过瘾得很，今天它就太小喽，大板鲫，哎，就这么大，不要。这浮漂立起来往下走，走的时候，哎，接住，呦，不大，双尾，漂亮，这扁鱼打双尾，这鱼情太哟，好了一个，哎呀，这鱼情太暴躁了，这鱼情，什么时候赶上过这种鱼情啊？来一个，这一条就大一点了啊，乌黑的，你看这条，从来没打过这么富裕的仗，这太过瘾了，哇塞，漂亮，过瘾啊！来一个，哦吼，真漂亮。老板，我们这里收费的，收费是吧？我来少给你。我们这里按斤数哦。称斤呢？对，按斤收的。哦，我说鱼球这么好呢？你这里20年没干了，他们说。对。那锅盖扁大的有多大？大的有10几斤，就是奔大锅盖扁来的。这是我钓的特别好的鱼情了。那你慢慢钓啊，多钓一点。好嘞，这鱼情太给力了，我们不钓了啊，钓2个小时过瘾就行了哦。这些鱼我们给青云文送去。上鱼！你就钓这么小的鱼啊？大板鲫拎竿的师傅，吹牛了，太鱼呢？好了，鱼护都没有。没有鱼护师傅，但我有鱼桶。这个桶啊？那你要钓满这个可要费劲哦，这一桶可装好几百斤啊。嗨，我觉得今天这鱼情绝对可以，是吧？我决定痛改前非了，以后我再也不薅师傅坑师傅了。师傅带我来这么好的钓鱼的地儿，真是，哎。你这样啊，为了支持你，我把我钓的鱼送给你，真的，真的假的？真的。那我今天钓完鱼，我能去卖鱼了呗？可以，行，我去把鱼给你扛过来啊。哎，这不好吧，师傅？没事，这重活我来干就行，师傅。哇，哎呀，钓这么多吗，师傅？哎呀，哇，都给你，祝你钓满啊！那肯定的。我有事，我先走了啊，你慢慢钓。这么好的鱼情，你不再钓会儿？我给大爷约了在太平湖，我去太平湖给大爷会合了。拜拜，你先钓着啊。我再钓会儿，师傅，这个鱼情我有点不舍得走了，我再钓会儿，师傅啊。好，卖完鱼我肯定孝敬师傅。好嘞，老板，待会我那个徒弟买单啊，我们一起来的。好的。好，今天这个单让我们买定了。你别扯我，师傅。